為何望來望去，仍無下文？明明彼此有同感，難道等一天變做熟人，發現原來相差？可否冷靜看一陣？都有幾個人靠近，現在還未說。前面情節會逐漸降溫，遲來1秒鐘，遲疑1秒鐘，重迎接你變做目送。遲來1秒鐘，沿途經過和結局，其實太不同。遲遲未預備第一句愛你，已經足夠醞釀暗湧。盼望猶豫未決的情人回信，猶如幸仍然在半空。拖一拖，等一等，怕得到得來已是無用。拖一拖，等一等，這刻的感動變做烈風。明明動情，怎會不敢作聲？提示很充足，但你的態度永遠不得要領。相戀要是有天命，都要等你來確認。現在還未說，前面情節會逐漸結冰。遲來1秒鐘，遲疑1秒鐘，重迎接你變做目送。遲來1秒鐘，沿途經過和結局，其實太不同。遲遲未預備第一句愛你，已經足夠醞釀暗湧。盼望猶豫未決的情人回信，猶如幸仍然在半空。拖一拖，等一等，怕得到得來其是無用。拖一拖，等一等，這刻的感動變做